Jean Gillet for the film The Sun Rises on Us All. 小队，妈妈说。Vorrei ringraziare anche mio 是中国演员辛芷蕾。十几年前我刚入行的时候，吹过一个牛，也算是一个梦想。我说有一天我一定要站在世界级的舞台上，我想成为一个国际巨星。那时候我遭受到了很多的嘲笑，但是你看，今天我终于站在这儿了。能得到了这个奖，我为自己感到骄傲，我也为自己能作为一名来自中国的女演员，能再一次站在威尼斯的舞台上感到骄傲。然后我想对所有的女孩说一声，只要有梦想，就大胆去想，大胆去做，万一哪天就实现了呢？像我一样。然后我要感谢我们的导演那么相信我，然后一直坚定的选择我，感谢我们的编剧老师写出这么好的剧本，我们的摄影老师有那么好的画面，还要感谢和我一起的演员张颂文老师还有冯绍峰老师对我的帮助，感谢台前幕后的所有工作人员们，这个奖是我们共同的。谁家演员拿了影后还给我们演小品啊？辛芷蕾是真藏不住一点啊！拿奖后正式采访会上，辛芷蕾拿奖杯时嘴角压不了一点，大奖杯拿出了大扎啤即视感，真怕我姐拿着一口干了呀！记者问辛芷蕾来到威尼斯电影节代表了什么，我们磊子直接女王发言。到这个威尼斯电影节是一个很重要的电影节，然后代表我很厉害呀！代表我们电影很厉害呀！代表终于我们来了，我们的电影能受到认可。这大大方方的回答听着真舒服。问他获得影后的心情是什么？应该是实至名归。昨晚颁奖典礼上，我们磊子获奖感言都还没说完呢，欢送的小曲响了一遍又一遍，咱姐是真憋不了一点。我还没说完呢，等等嘛。No, chiedo scusa, non ho ancora finito. 我还要感谢我的团队。磊子闪耀威尼斯，如同遛弯一样松弛。下台阶那一刻，我以为会腿绿的呢。这下真成国际巨星了。再看到辛芷蕾还是那个大磊子，我就放心啦。腾讯娱乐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辛芷蕾，我在威尼斯，我带着我的作品《日挂中天》来了。这个时隔差不多得有10年了，那个应该是16年吧，今年是2005年，还是挺兴奋的。其实自己也没有想到能再有机会来到这个电影节，但是威尼斯第一次来嘛，终于又回来了的感觉，久别重逢的感觉。是我最先看到的，整个故事都非常打动我。虽然我跟这个角色，其实导演说我跟他有很多相同之处嘛。我看了昨天的采访，说看了花少，他觉得我们有很多共通之处。其实并没有跟我完全不一样的人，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我看到剧本，我特别能理解他的挣扎，然后他的那些压力，然后他最后做的这些选择，而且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完整的，以他的这一个月发生的事情，以他的这种心力轨迹来走向的一个这样的电影，我觉得非常完整，而且很饱满，而且美云这个角色，你很难说他。给他定义他是一个好人或者是一个绝对的坏人，在道德和人性方面，我觉得就是能挖掘得很深。再一个之前那个应该是刚演完《繁花》吧，特别就是想演一个这种完全落地的沉在下面的这样的一个角色，是我那段时间特别想要的，所以我第一眼看到他，我就觉得我一定要演这个戏。
对，这个真的是看了一些，就是很多的，就是别人去做服装的，这些直播的是怎么直播的，这肯定要学的。但是跟导演讨论的时候，设定的时候，它并不是一个非常就是厉害的专业做的这种，他还是刚开始接触，那时候广州这个服装城都快倒闭了，本来衣服也不怎么好看，其实你像我们店里那些衣服，它也不是很时髦或者怎么样的，就是一些很普通的一些衣服。为了他生活艰难的这个设定，并没有把它设计成一个非常火爆的那种主播，几个就是看的人比较少的那种，对，去看了一些这种直播，然后选择了一种方式。对，他俩是有前提的，他俩是7年之后吧，应该是7年之后再相遇的一个这样，然后带着之前很深的这种情感纠葛，他一直对宝树有一种亏欠，他其实如果不见到宝树的话，这个事儿也一直是埋在他心里的，然后终于他能再碰到这个人，那他就想一定要把这个心结了了。我觉得这个短短的1个月的时间，这是他最想完成的事儿吧。他们前面的故事那就是另外一个故事了，对，那个就是他的前史了。其实在看剧本之前，我和张颂文老师还有导演，我们都在讨论他们的前史到底是什么样子的，给过他一个设定，这也是后来为什么就是他有一段蛮长的独白，说我为什么当年没有选择等你或者怎么样，这也是他比较后期人物设定比较纠结的一个点，也是因为这个我们设定的这个前史。我就觉得这个就写的就蛮好的，它就挺不常规的，就是可能一般按照我们的思路，就是有一个人为你牺牲这么大了，你一定要是怎么样，他并没有，其实他有，这就是他纠结和他复杂的地方，就是他做出的一个这样的选择，他是一直想往上走，想继续生活，其实都没有说想过多好的生活，都想继续能生活下去，但是他心里有一个这样的包袱，就是像咱们中国老话讲的，就是有时候恩呢也等于这个债了。你觉得你背负不了的时候，我觉得对于美云来说，那他只能逃避，这是他的一个选择。他选择了这个逃避，然后多年以后，他又选择了想面对这个事情，想解决这个事情。齐峰并不算刺激，其实他在齐峰那里，他一直是挺自卑的，他一直没有过多的要求，这个我们也跟导演讨论过，因为他一直觉得自己不配，就是因为他之前的这些事情，他是不配得感很重的一个人，他觉得我不配拥有更好的生活，我可以等，这个事儿其实他没有忘过，一直压在他的身上。我觉得他能跟宝树再遇见，对他来说是一个他觉得哇很好的事情，能让他终于有机会，让他有一个出口去面对这个事情。这个剧本最难的地方就是你得先相信他，你得接受他。我那天也跟导演讲，我说这个剧本最难的地方就是开始的理解，就是你理解这个人物，你知道他心里的压力是什么，那可能就顺着人物走，顺着剧本走，他自然的就是那样的一个状态。应该说是那段时间都在一个状态里头。像这种电影的话，我们拍摄2个月的时间，基本上2个月的时间，你每一天都是在那样的状态里面。就是这个阶段比较喜欢的一种方式，就是它会让演员很有沉浸感。对，就像我讲的，我说2个月都在一个状态里，你不需要每场戏之前你再去运气啊，或者你调节自己，我要进入这个人物，你就很自然的，你像跟他一起生活一样，你就像那段时间你就是美云，你理解他的痛苦，你过着他的生活，就是那样的一个状态。我觉得我还挺喜欢的，而且我们剧本，我们这个戏有很多部分是不是在表演的时候过程中记录下来的，就很自然的一些状态。有的时候我看一段戏，我说我怎么不记得我演了这段戏了，就像我躺在沙发上一个人的那种，其实那个时候就是大家在不光不机位什么的，我只是就是躺在那儿而已，但结果导演拍下来用下来了，就是还是挺生活的。我还挺喜欢这种记录的这种方式的。那肯定是啊，我觉得这个就是，尤其是大家一起合作一个作品的时候，就没有达成一个共识，其实是很难的。这个我跟导演可能前期聊的比较多一些，就是我们俩基本在
开拍之前就已经达到了一个很好的共识，对剧本的每一场戏，每一个细节都有相同的认识吧，所以就非常的顺畅。有时候现场我可能多给一些少给一些，导演他都觉得哎都可以尝试，然后他剪辑他再挑选，挺自由开放的一种。然后像张颂文老师啊，他就会因为他经验很丰富嘛，他有很多就是意外的设计。其实只要在角色里头，别人的一些突然的反应，你都在的话，就也是很自然的一种表演。没有特别的建立，你是宝树，我是美云，生活演就好了。讨论的部分还真不是很多。就是他躺在公园长椅里那一下，那场戏挺像一个过场戏的，但是我觉得那场戏还是特别能反映美云的一个心理。那一瞬间看到他情绪其实挺复杂的，你又觉得这个人很可怜，就是他那一瞬间是你希望他走，你又不希望他走，我是觉得是那样的。我当时演的时候是那样的一个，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出来这种，你希望这个人可能消失了你这个解决了包袱，但你又不希望，那个是比较中段的、比较纠结的一个过程的那样的寻找。可以这么理解，肯定有一部分是有这样的，其实它也可以有另一个部分，其实就是那一瞬间对视，我觉得可能对美云来说就像一个闪回，他如果要有切片那种闪回，他可能闪回到我们没有拍的那部分的前世，他当时是怎么顶替他来入狱，或者是他当时怎么做这件事情，可能就是说我就是这个人物就复杂在这儿，他不是说单一的一种情绪。我当时在演的时候，我在想，我问导演，我说导演，你觉得美云她有瞬间会不会是恐惧的，好像当年的那件事情又重新演绎了一样，宝树用自己来托举你，这个对美云来说是最大的一个压力，这是他里面很重要的台词，他说你最难受的地方是你替了我，会给他压力的，更像一个噩梦闪回一样。也有一部分这个，也有一部分他觉得他怎么又做了这样的事，就比较交织，比较复杂。我个人认为，一直觉得宝树是一个比较就是喜欢牺牲自己去成就别人的一个这样的人，他觉得这样是对别人好。他那边也复杂，对，他那边也是，还真没有聊过，可能也是张颂文老师一瞬间的一个心理感受吧，他觉得应该这样做，这可能也是他不想原谅他。你看俩人一起出去了，就是很圆满的结局，我们俩一起死里逃生，是不是感情更好了？对，他不想，他想关了这个门，我不想原谅你，他始终到最后都不打算原谅美云，不打算给他一个出口，就是要折磨他，让他难受。那场戏就是非常嘈杂，那医院人很多嘛，人来人往的。然后那场戏应该是跟齐峰的一个告别，我非常喜欢那场戏，因为那场戏就是把他的前因后，他第一次应该是这么多年第一次跟一个人坦白过自己这件事情，就证明他想要去结束这件事情，他不想再隐藏了。对，然后挺凸显美云的性格的。其实美云，你看她在里面，她再大的压力也好，她生活再灰暗也好，她始终是比较一个向上的，想好好生活的这样的女人。她对自己肚子里孩子，她想把她好好生出来，哪怕分手了，她都想好好生活，比较向前看的一个人。她自己的话里不也说嘛？你像她最后在那儿思考了2秒钟，起身她就走了，她决定要继续生活了。就这场戏比较能看出美云的一个性格到底是什么样的。其实还好，那场戏是他台词也比较多嘛，然后他自我抛白的地方也比较多。对，其实一直都比较沉浸在那个里面。对，现场的时候，因为对面我们那个机器，我们那个摄影老师可能要求的也比较高，其实是我对面没有人的时候，只是对着墙演，更像是一场自我独白。其实并没有对每个特定的人，是只对齐峰来诉说这个话，他更像对自我的一种。当时那个冯绍峰老师说，我在这儿给我就不用，其实我觉得其实你不在可能会更好，就是另一种他的自我独白的一场戏。会更容易沉浸一些，因为话剧也是，就是底下现场观众都是及时的嘛，有很多意外啊、掉手机啊或者是什么样的，其实就你很容易集中，你的注意力变得更集中了。其实野心就是你每一个阶段的欲望，我一直都挺正视自己的欲望，我也很尊重自己的欲望，我也并不觉得它是一个不可说的事情，就你只要正视它，尽最大努力去完成它，是对自己最大的尊重吧。我现在跟以前一样，对野心还是
保留这样的尊重自己当下的状态、当下的感受，最想要的东西就去努力争取。就感谢大家的支持吧，有很多就是一路看我走过来的这样的粉丝，就很想说感谢，谢谢你们关注我。对。